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语是：囥酒会芳，囥边会叮当。酒是愈囥愈芳，毋过边若拖久，可能会变甲搁较害，搁较歹治疗。有真侪人身体若是无爽快，会想讲这应该毋是啥物大问题，过几工就会好啊。若一个无拄好，小病拖久变大病，迄就食力啊。这句俗语是要甲咱讲，做代志爱知影轻重，啥物会使先按下，啥物一定爱先处理，才袂甲本正简单的代志，无到最后伤复杂，歹收煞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